你还记得我之前给你讲过的小女孩的故事吗？嗯，这里就是我们被绑架的地方。 怎么了？我来过这里呀、啊。

赶紧把账本给我拿来，要不然以后你再也见不到你儿子了。我不会再相信你的鬼话了。老昌已经告诉我了，你准备报警报案。 想起来了。<noise> Yeah. <laughs> 在这里等我，我去找人来救你。哥哥，我害怕。别怕，你就当这一切是一场噩梦，醒来就没了。我怕做噩梦。放心吧，我会把你噩梦里的东西通通都赶走。好。 当天发生的事情，都想起来了。嗯，就记起来这些、嗯。那我后来回去找你了，但是你不在那儿，你去哪儿了？ 我想不起来了，我只知道我当时很害怕。没事。对不起啊，我什么都想不起来了。方言，这么说来，你的病因应该是找到了。嗯。按照你们俩的讲述，你们两个同时被绑架，方言因为受到了极度的恐惧，所以患上了新阴性梦游症。至于你当时唯一想不起来的画面。 应该就是你恐惧感的最大来源。那是不是说，如果他想起来了，直面恐惧，他的梦游症就能好呢？很有可能。那我……我什么都没想起来。没关系。 早晚会想起来的，以后我们有的是时间。